还是拥有了一个又漂亮又可爱的女朋友，开不开心，满不满意？可以用行动表达吗？照片又不是我拍的，你还真敢出来！刚刚吃饭给你面子没说你，你是不是太不讲义气了？瞒着大家这么久，你保密局的？不对，你们是高中同学，不会已经恋爱10几年了吧？我觉得有可能。我今天发现于途是个城府很深的人。你看看你现在在你同事心里的形象，正在骗人。哎，不过如果高中的时候我们就在一起了，现在会是什么样子呢？哎，算了，还是别在一起了，不然的话我肯定不会走上现在这条路，也没现在漂亮，也没现在有意思，还是算了。不过啊，就算晚了10年，你也还是拥有了一个又漂亮又可爱的女朋友，开不开心，满不满意？可以用行动表达吗？哎，人呢？怎么都不说话了？你们干嘛去了？算了，我突然不想知道了。那个继续，那个甜蜜，先可以看心放在你这里。天使某个天恋某个每个有你的时光。这就是传说中的天书吗？来，在你身边，再拥抱拥紧一点多一点。孤岛中间环绕你的视野，有我陪你每一天。啦啦啦啦啦。 My heart is yours, baby, heart is yours. Falling with you. My heart is yours, baby, heart is yours. Loving you. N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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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a